Hello， 大家好。刚刚小琴打电话跟我说，他们下面有一个小型的冰箱，就是特别小型的那种，很适合家用的那种。他说问我们要不要，因为我们这上面目前还没有冰箱嘛，主要是我们这里都没有打地坪，那个冰箱弄不来，或者是安装不了，因为那个地凹凸不平的。我们家里面的都是那种双开门的大冰箱，刚好他们那个小冰箱的话就这么小一个，可能这么高吧，然后就可以用来放在一小块平地上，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去看看，因为他们不要了嘛，问我们要不要，我们就下去看看，可以用来给我们救一下急。因为冬天的话没有冰箱还好，但是夏天快要来了，没有冰箱的话就很麻烦。关键是我们在这山上住着，没有冰箱都没有肉吃。我们都是吃的蔬菜，没有肉。如果把他们的冰箱给搬上来了之后呢，我们还可以去超市里面买一点肉来冰在里面，给它冻住，然后就不用下山经常去买了。这样的话也可以吃很久，而且有一些冻货的话，有冰箱确实是要好一点。我们下去看一看。小琴有什么好东西都会先想着我们。现在我们确实是需要一个小型的冰箱。大型的，我们是准备把家里面的那些地坪给它打好了之后，再把我们之前嫁妆，就是我结婚的时候，我妈买的那个嫁妆都还没有用，一直在家里面放着。但是搬来呢又没有地方放，我们就打算把屋里面的那些地坪全部打好了之后呢，再搬来。但是现在还没有打，因为这2天的天气，还有屋里面的面积实在是太大了，这些都要很久很久。可能需要1-2个月之后才，但是呢，现在天气已经慢慢的开始变热了，刚好呢，他们那个冰箱我们可以用来急用，所以的话，我们就去给它搬上来。小琴，你们来了？就这个？对，这个是我们以前用的，现在我们有大冰箱了，就用不上了，你们拿去用吧。我也是想着，我们目前都还没有冰箱，可以搬去救救急。这放在这里是浪费。还挺大的感觉。对，搬的时候不要倒着，你们现在这样直接提着上去就可以插上电用了。哦，这上面是冻的啊。对，这上面是结冻，这上面的话你们可以放一些蔬菜，要来洗一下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都已经好几年没有用了。感谢。没有，反正这个物尽其用嘛。对。不然放在这里也是废铁。雪中送炭了。现在天热了，你们可以多买一点肉。我看你们经常的下去买菜太麻烦了。对。买多了就怕烂啊。对，刚好这个小面积的可以放在我们的厨房里面。对。大面积的就不好放了，而且搬不进去。你们现在不是为了给你们修房子吗？你刚好就可以多买一点肉。对。就是这个问题不知道怎么解决。现在有了这个冰箱，我们换瓦片的时候，因为要给那些师傅煮饭吃，所以呢有冰箱了就可以冻肉了，就不用每天都到超市里面去买新鲜肉。东波要不要给抬上去？可以。好吧，这样搬可以。好，感谢，我们走了。不用谢，拿去用吧。好。有好朋友在山里面住就是安逸呀。这个冰箱拿去，我们都2个人都够用了，可以冰好多东西了。太感谢了，重不重？是有点重的。这可是冰箱啊！但是咱们这条路呢是上坡路，对。然后手里还拿着这个东西的话，就有点费劲儿。没事，歇一会儿了搬。这个拿去应该要放2天了再用吧？对，还要给它清洗一下。对。这条路走起来还是蛮累的，空手走得很累，别说搬着东西了。我们山上呢，目前就只有那个消毒柜，还有一个饮水机，这是第3个，就是小型冰箱，而且这个还是小琴他们给我们的。主要是屋里面没有完善，如果完善好了的话，陆陆续续就有很多家具家电搬进来。歇一会儿吧。终于到家了。
还是有点费劲的。早知道买房子就再隔近一点，这样不管是吃饭呀，还是搬东西都比较方便。院前院后更好喝。对，先放这儿洗一下吧。好。我来把这些洗一下，因为他们已经几年没用了。不知道还能正常通电不？应该是可以的。放得太久还是有点脏，肯定啊。给它清洗一下最好。这长时间不用，看这些密封条上面都黑漆漆的，有一点发霉了。对，像这种东西你就要经常用，因为放的话，放着也是不行的。安逸的力气大一点。感谢李俊和小琴，让我们拥有了在山里的第一台冰箱。咱们把这个给它清洗出来呢，它就跟新的一样吗？对。真的耶，洗出来和新的一样。主要是它这里都没有生锈，放了这么久。把这个胶条拆下来洗，洗得干净一点。差不多就要洗干净了，看起来和新的一样。给它放置2天就可以用了。再把它的外面给擦一下，这个还是保存的挺好的，上面都没有多少灰尘。把胶条给它上好就可以了。太好了，又多了一个新电器，放2天呢就可以试用了。对，先拿去屋里面放着。